第二个是我们就是这个分路神像来这个赞叹呢，就是分7个方面，就是其中是第一个啊，就是以这个摧毁原木啊，就是摧毁原地和木杖而赞叹。就是那么这个颂词当中这样讲的：顶你大不救度木，摧毁一切凶猛木。年华，容颜鲜平靡，无与沾尽诸仇怨。那么这个是顶礼神呢，就是顶礼是就是遣除一切部位的这个救度木啊，就是大部救度木。那么大部救度木呢，实际上是也是这个。怎么说啊？就是依靠它让这个遣除也是众生的各种恐惧啊，就是各种这个恐惧。我们生活当中呢，其实恐惧，有些对魔障的恐惧，有些对这个原地的恐惧，有些对自己内心的一种恐惧，甚至有些呢，就是对生活当中的很多恐惧。比如说做生意的人呢，他有一种恐惧感、担忧感啊，会不会我以后做不好，就舍本呢？或者说是在上班的人呢，就是他有一种自己的担忧，就这些都是就依靠这个杜牧的能力来，就是可以牵住。尤其是他的这个威力啊，就是他的这个身世是黑色的，树枝当中呢有这个金刚火啊，就是金刚火。那么这里写的是红色也可以吧？就是它对，就是应该是红色的，它是。真是红色的，然后它呢，就是让这个摧毁一切世间的，就是各种这个凶猛的这些魔种就是凶猛的魔种。那么它原来这个寂静神像的时候呢，就是莲花般的这个容貌的话呢，也在这个众生个别的一些难以调化的面前呢，就是显现，就是平灭这个就是也有这样。那有些画像里面就是明显的看出来，有些就是稍微带有一种愤怒像的，但有些这个画像当面呢，就是没有，就是还是所有的这个画像都比较这个相同的。然后依靠它的这种威力和价值力呢，就是斩断就是所有的这些怨敌。当然，所有的这些怨敌呢，并不是害他们、杀尽他们，就完全是超度。就是所以，我们佛教里面呢，任何一个字表面上看呢，有时候是可能摧毁降服或者说是远离驱逐等等，就是这些名字。实际上的话呢，如果是对这个众生没有利益的话呢，佛教的任何一个这个降伏法也好，就是毁灭法的话呢，不像我们就是世间人一样，世间人的话呢，就是这要是我自己有一点这个好处的话呢，怨恨的敌人呢，就是该杀的该欠的欠，就是包括很多国家的这种一些这个思想呢，就是也有就这样的这个情况，但是实际上佛教里面呢，就绝对是没有的。我们表面上看呢，就是这个杜牧呢，就是依靠他的这个价值呢，好像是对这个元谋和对怨恨的敌人呢全部牵住。其实牵住的方式呢，完全是让他就是有这个超度的能力，有他这个得到解脱的能力呢，就是他才实现的。因此，这个大家一定要清楚，就是表面上有些，尤其是一些密法和显宗当中也有一些这个就是摒除法就是摒除法，但实际上呢，就是这个是对他有一种大慈悲的一种摄持就是大慈悲的一种摄持的话呢，那么就是可以就是迁除就是他的各种这个邪性就是去迁除他的这个各种邪性。所以呢，依靠这样的这个杜牧的话呢，就是实际上我们就是在这个生活当中的一些魔缘和魔障呢，就是也能迁除。不知道你们听说过没有？就是当地呢，家喻户晓的有一个叫做是独角杜牧的故事独角杜牧的故事的话呢，这是基本上就是很多人就是都会讲的，就是它是表面上看呢，就是这个很简单，但实际上里面有很深的这个意义。以前当地呢，就是有一个这个地方就是然后呢就是这个小城市的附近呢，就是有一座桥，就是这个桥呢，就确实是有很多就是废人，也有一些这个外魔就是有一些这个王魔就是有一些魔障。那么魔呢，就是经常就是在这里，这个大家可能你们也知道吧，就是汉地也有，就是有些地方是魔特别多的，就是那种
归是哪，就是特别兴盛作浪的；有些地方呢，就是比较平静的。但那个桥呢，就是基本上有很多人渡过那里的时候呢，就基本上就是处一些违约的。后来有一家人呢，就是后来吵架，就是吵架，然后跟家人呢就是不和，然后那个他家里的妻子呢，就是就晚上的时候只有离开的时候呢，他必须要渡过这个桥，渡过这个桥的时候呢，他也害怕，但是呢，就是他因为当时的这个嗔恨心呐，就不得不渡过。就是他渡过，他渡过的时候，刚开始也想到那个桥呢，就是确实有很多冤魔呢，就是疏忽着，就是他特别害怕，特别害怕以后呢，他就心里面就是念这个杜母，但因为当时一方面生气，一方面呢，他就心特别着急的原因呢，他想念杜母呢，就是没有念好，就是本来是我们这个就念杜母的话，那就是至少也是什么我们第一句话，我们记怎么跑马中马了凶差了，或者呢就是说是拉玛至尊杜母啊，就是那么至尊。我们至尊杜母，我们那么杜母至尊杜母，就是至少也是顶礼祈祷杜母，就是就这样的。但是他因为他害怕了，就是他就没有说，就是我们卓玛，就我们卓玛的话呢，就是光是那个。就是杜母就是除了这个以外，前面的所谓的顶礼呢，就是他就忘了，然后他一边就是就念这个杜母的词，一边呢就渡过那个桥，结果很顺利的渡了。然后呢，就是这些那个废人呢，就说啊，就是说告诉就是刚才不是就是那边渡过一个人啊，就你为什么是不抓住他呢？然后另外一个废人呢，就是说是我没有看到，我刚才看到有一个渡教的杜母呢，就是过去了，就是因为他念的不全，就是念的不全的话呢，在这个废人面前呢，就是好像这个杜牧呢，就是有一只脚没有，就一个独角杜牧呢，就是过去了，就是我其他没有看到。所以自从那个时候以来的话呢，在藏地经常有这样的这个说法，就是我们很小很小的时候呢，也就遇到什么样的事情的话，那至少也是念一个杜牧的信主，或者呢，我们后面不是有一个什么那个基尊跑马中嘛前篇的，这段能够跟来加多时就最后有一个两句，就是这个是最短的杜牧祈祷文，就是应该。自己分辨的时候呢，就是应该就如果你21杜牧实在是有一点困难的话呢，那么这个祈祷杜牧啊，就是或者是念一个杜牧的信咒，就这样让这个遣除一切魔障啊，就是遣除一切这个违愿啊，就这也是非常有必要的。